甄莉被骗跳舞因此事，陈霆反派眼神超坏。甄莉在妈妈建议下选择挑战森巴。图民视提供。2018年4月20日，艺人甄莉、陈霆、钟嘉珍、刘尔金以及安以威在本周播出的民视节目武力全开挑战国标，战况相当激烈。甄莉首次参加该节目，竟然大抱怨这一切都是场骗局。令制作单位捏把冷汗，随即才解释原因，原来他不知道是计分比赛。陈霆常在本土剧演反派，跳舞时眼神超杀，让主持人 Gino 提议用坏人眼神跳国标，效果却出奇的好。甄莉表示，一开始接这个通告是因为经纪人说是表演，没有几分，我才愿意接，没想到录影前一天，我才知道这是一场比赛，根本吓到吃手手。他透露，在挑选舞科时，他询问学国标舞的妈妈，妈妈提起没底子的人跳恰恰、伦巴与街舞容易看起来丑，建议他选择森巴或斗牛，天性活泼的他选择了森巴。到了上课第一天，他才从老师口中得知，森巴是最难的舞科。让他在练舞过程再次受打击，即便如此，在正式比赛中，全场所有人依旧融入在他的欢乐舞蹈气氛中。甄莉原以为跳舞不用计分。图民视提供。2018年4月20日，陈霆在进入演艺圈之前是一位专业芭蕾舞者，但对于首度尝试国标舞，他却感到恐惧。过去他觉得自己有芭蕾舞底子，国标舞应该很简单，甚至还觉得一次通告费要练三次国标舞很不划算，没想到开始接触第一堂课后，他直接问老师可不可以跳30次，让 Gino 忍不住调侃，老师觉得投资报酬率不划算。常在8点档中饰演反派角色的陈霆，在一个互绕的动作中眼神过于锐利，让主持人误会像要杀了对方，更让 Gino 临时起意让他以坏人眼神诠释伦巴，因为太逗趣，舞伴老师杨永清频频笑场。陈霆反派眼神超坏，图民视提供。2018年4月20日，台湾电音始祖安以威为了颠覆众人对他的刻板印象，第一支国标舞中他选择自己创作的歌曲挑战唯美动人的伦巴，个性独立但容易心急的他与舞伴老师郑俊仁首次合作，却觉得老师在浪费时间，话语一出令所有人相当惊讶，他才解释老师用英文术语教导他，但他却听不懂，让他忍不住直喊为什么不用台语或客语。安以威挑战唯美动人的伦巴，图民视提供。2018年4月20日。